猫妈妈出去了。哟，正好让我看一看这些小宝贝。你咋自己睡在这儿呢？还有跳舞呢。这是老三，小三福。他嘴巴上有一个小美人痣，那四个在那儿抱团呢，电褥子开着也不冷。团子去上猫砂了，做梦干嘛呢？小肚子吃得圆圆的，真像萌萌哒。呦呦呦，其实这是小猫的神经反应，也是在长个子呢，像小孩子一样。呦呦。这又怎么了？各种动作。你说你是小哥哥、小三哥，你还长了一个美人痣。哎呦，这也在动。这四个抱在一起在睡觉呢。今天才第四天，就已经长一大截子了。生的时候都像小老鼠一样，一天一个样。看我们可爱不可爱呀？小猫宝宝。跳个舞吧！呦，又是小舌头！你在这干嘛呀？哎呦，做梦吃奶呢？那小嘴张的，哎呦，真可爱！看我可爱不可爱？哇，这也太可爱了！就坐在这看他们，看一天也看不够。哎呀，这是要醒了吗？哎呦，这是快醒了，没，还要睡。团子回来了要，妈妈在这洗脸呢，一会儿就要吃饱啦，上个厕所，要吃了吃啊。我帮你看宝宝呢啊，你就在人身上给睡上啦。这三个小宝贝，哎。看见你啦，找妈妈了，这个醒了，找妈妈，是不是找妈妈呀？这是大哥，大福，大福身体最棒，他一天长得可快了，吃的还最多。这小家伙又搁这做梦呢。哎呦，这干嘛呢你俩？小五福。你醒啦？不，我没醒，接着睡，好吧，不打扰你们了，睡觉吧。妈妈一会儿洗完脸就进来喽。